为了打破民进党伫中华执政一届魔咒，拼成功连任的县长魏明国，28号举办竞选总部成立大会。总统蔡英文甲行政院长赖清德，这个月是第二届南下中华，为魏明国徛台优待声势。蔡英文总统马上一领彩色阿玛尼的衫服为民国，象征中华力量产业会当创造出高薪绿人的就业机会。在几落千位乡亲的支持之下，竞选连任的中华院长为民国进入会场。中华院长为民国表示，家己把时间拢奉献给中华乡亲甲建设。这个变县长连任，要感谢蔡英文总统和赖清德院长的全力支持，让每一项符合乡亲需求的建设，都能加速启动，顺利来完成。因为中央咱执政的，真感谢咱的蔡总统，嘛真感谢咱的行政院的这个院长，咱的赖清德，哦，咱四年来会当争取到1亿2000多万的这个建设，单单交通建设都将近到要1000亿。行政院长赖清德表示，彰化市铁路高架化等等重大建设，拢由这里行政程序办理。如果你要建设彰化，让彰化成为进步的城市，一定全力支持完成建设。为民国这3-4年来无眠无日，带着咱县府的团队，在咱彰化县各界支持的下面，成功一步一脚印，推动各种的建设。行政院对咱为民国提出来建设蓝图大力支持，不只是铁路高架化，包括台中的绿色捷运，嘛要来到咱彰化市到鹿港。另外，快速道路，咱嘛大力支持。总统蔡英文表示，年底彰化县长选举，唔那是关键中的关键，佮是一场价值的选战。为县长坚持着要做价值，用上实在政策建设彰化。即届选举，为了要决定咱彰化未来的发展，佮有一个足重要的意义。20几天了后，咱唔那是要来投票，来进行一项咱的地方的选举，搁较重要的，咱要进行一场咱价值的选举。首先，咱的选票要来肯定一个价值，这个价值就是咱为民国馆长在讲的，也是对的代志，咱一定去做，是不是啊？包括这届蔡总统已经是第8届，这个月第2届来到彰化复选，显示出民进党对彰化县县长选战有多紧张。新彰化新闻白明林彰化采访报道。